，Hello， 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白同学。白同学，刚才背啥物件？你知影？哦，足久无才背这汽机车单元的，就是我前几集有播放那个欧老师哦，迄种酷炫迄个肉片啊，大概随性分享给同学，哦、啊，同学大家看，哦，足快乐。白同学今天就是这个主题，事实上人家敲完很久了，就是白同学，你是用过的避震器有哪些？然后。咪来讲，避震器选购有啥物，家己迄种方法分享同学吼，啊个咪来讲，我用过点点滴滴吼，一寡迄个心得，甲同学分享者吼。首先先来讲，这欧老师啊，有个讲真吼，有个正音魔人在滴，吼，恁遐都爱啥物瑞典的迄种叫春的方式，啥物方式，我讲真啦，听有就好啊吼。所以咱回归正题，我等下咧背的时阵，一寡名字吼咧讲，你着家听有得，莫伫遐咧讲那个要正确咬舌 ，bird， 莫遐讲的吼、哦，那个就是直接会翻身啦。好，来开始。我从那个摩托车开始讲啦。我 DIO 那个时候开始玩的时候，我之前 Q&A 有回答，但是我想说把它拍成影片，安尼较生动，无迄文字吼讲起来袂得定。我较早咧改好多摆。整个就是想快，啊！你想奇怪，阮迄有个朋友，其他朋友，酷炫去买一支卡巴，迄阵我个囡仔头3000，我讲奇怪，啊！车走紧，酷炫拢带生个赶快，因为以前没有像现在你们看那个避震器那么琳琅满目啊。那个时候卡巴在我高中时期算是很顶级的，伊就想奇怪去改一个卡巴，讲奇怪你无代无钱，开遐济钱买那个东西干嘛？我有一家家借一台车去骑买物件，吼，夭寿嘞！迄当阵啊，前面都有改那个刹车嘛，我就有一个动头先动，后壁人徛过来蹬落，奇怪，迄台车它就这样蹬落，干一下完全都不会跳，二次弹跳，你知道没有？想奇怪，迄台车是安怎？然后它那个酷炫很软的，就是坐在那个车子，刚才伊安尼坐安尼，呲呲，你在路上任何一些违震，啊个高起啊高起啦，蹬落完全拢袂跳，脚掌也袂疼，我就讲奇怪，这酷炫哪会差这？啊，因为我之前都会去改什么，不知道什么鸟牌的啦，吼，三个字、两个字的都有改过，啊，一支我了800块，啊，看的水水的，我迄当初拢用钳啊、用钻的嘛，我想奇怪，有钻敢那无钻嘞，尾来拢直接倒完像迄一支50块迄种款样，然后我就后来就是哎，骑到那台车之后，我才觉得说，哎，车子改快，避震器很重要，不然你讲真，百二三十，你若讲伫路有到了坑洞，你着人超到下去会跳出去。后来换上了避震器之后，真的非常好用。我才开始慢慢觉得说，哎、欸，那种品牌的东西，吼、哦，没讲用起来真好用。然后怎么大概迪奥的后来就是换到那个没讲迄支卡巴之后，然后就是封关了嘛，就没有再骑了。大概用无几档，啊，结果差不多唔知是第七档第几档，有一家向甲坐了，哇，油就撞，就规撞出来，就是这个嘛。桶身这边就硬化了，然后那一次喷掉之后，没人讲我就无啥骑，我就去网络买一支种1:1的，伊嘛是有品牌啦，咱讲台侪啦。状况的话，大概是有到它的70%，一支啊500块尔，啊不然就撞到现在、哦、然后我们现在开始在讲汽车了哦，我大概有用过的品牌，大概回想一下，因为我白龙学费鬼敲都侪。好、哦，咱先讲，对 K8开始玩哦，多段式阻尼调整。哦，我上次了去耍 KB 啊，是日系车，拢做到迄什么几段、36段啦、76段、超段的无，足侪。我来分享我的方式，哎、欸，呐，使用心得。我之前买第一台 KB 啊，然后那个车主刚好装那个 Otis 的，就国内一个品牌啦。但是我怎么甲看伊迄个名，名甲好啊，足搞的。Otis 佮两个做成个欧老师的英文发音，啊嘛很像日本，就是迄、那个我看一下小抄了 TEAM TIN 的避震器，伊就是简单讲。还没做起来，那干脆老爸老母生，他的桶身，简单讲，因为我无物件要用，他就是那个时候改 K 八流行那个大小弹簧，伊讲有一个短的筋啊，较长的，伊讲就是短的，就是要让吸那个路面的余震，然后大致的就是大机汤型，迄阵做流行安尼，理论上是有效，但是我感觉实际上用起来好像没有他想象那么神啊。好，咱要来讲这个调阻尼好不好？我朋友一个。塞三年啊，哦，伊即摆应该嘛咧看我肉片啊。伊塞三年啊，伊就是去共买铁的，哦，一组唔知是怎啊4万啦，唔知4万偌济袂记啊。然后我的那个
奥廷斯就是全车主搞我看试驾那个装好像装好像28000，啊，拢统称拢是规个角镜绿色的。我就看你头先要买车之前，我先调迄主尼，讲无先调顶杆两，互我试看嘛咧使。简单讲，你调越硬，吼、哦，它就是一这竖条嘛。你统称的时阵，你咧使路面路感，你会变做好，车就较袂倾斜。刚刚讲这个行程，我变较低，你就是压力压要很大力，春也很大力，吼、哦。然后调硬调软，但是我后来那个车买回来之后，我发现，哎，我比较喜欢调软，因为调软时路面咧塞时，我靠，我都全会拉力大塞，迄车无过，然后搞到迄个啥路面迄个啥坑洞，然后它车身不会动，只有轮胎在那边动，迄就是我感觉那个避震器最佳状态就是，啊，要停的时会停，然后再到了那个咩讲路面坑坑洞洞，它轮子弹跳它都会吸收住。我是感觉那是最佳状态，然后调顶甲调软咧用，我是感觉不了，大概我就喜欢偏软再开，哦，我就这样再开很好开，哦，那是调这個，然后等一下慢慢切入调这个到底有没有什么用？好，不然日系车拢省了嘛，不然我开始换接触阿里哇，就136，吼，这我真正保守加了一下，第一代手排318买来时我嘛是。咱小个短话，咱要买咱迄有改装的嘛，来就是贝斯登黄铜。我说我一开始接触 B N W 车上来就是配黄铜嘛，然后它上面那个 V 十几，我袂记啊。伊镜啊，我看也是贝斯登，然后它上面写编号我也忘了。镜啊，它是黑色的，我感觉奇怪啊。另外，它那个车高前面好像一指，后面前面两指，后面一指啊。一定一套一指半，然后晒起来，哦，迄高头上面开啦，迄当中拢改18寸的镜，我就觉得很好开，很舒适，然后灯光嘛是拢咩个袂黑，你知道？啊，后来我朋友买一台136，没有改 cushion 的，啊，那个时候因为我对 cushion 汽车没有什么概念，我想奇怪，迄台车哪一直安尼，哦，就刚刚路的我正常拍跳跳车哦，一地来山小姑娘摇落意识，啊，他那个是统称，伊讲。伊迄无歹，但是后来我现在回想的话，它就是本身哦，伊这个伊主尼中一支，咩讲，蓝胶头一支较细支，你知道？然后我就开始研究那个避震器哦。有一次我去那个新竹有一家改装店的老板，他还蛮有名，但是我忘了他叫什么名字了。我去甲买一组他们的铝圈，你知道？然后就在那边加那个麻浪石，我就跟大概老板聊一下，奇怪，咱迄阿里哇为什么？桶身没有办法像 K8 他们都做那个可调式的，他后来给我一个概念，他说车重就是这么重，你再转弯哦，居力再怎么样跑，大概变化就这样子啊。为什么你干嘛讲？你看也有跟他讲啊，你以前玩 K8 有在调那个，你有没有常常调？我不要调后我就不会调。我说对啊，所以我想说我的概念都会看起。当然，你觉得同学这个有没有什么争议性？对跟错，这咱不是要争辩，而且我本来是今纯粹分享我的经验。我当初了个，哎，对哦，车重就大概这么重，然后阻尼系数，原厂比如说贝斯登那些大厂折起来比较有系统化嘛，针对你的车重下去开发，我了讲，奇怪，对呢，贝斯登黄铜，我拢唔免去调什么小，啊伊嘛未调进嘛，啊，感觉叫安那晒起来，就感觉该钉就钉，该弄就弄，而且路感又很好，又不软脚，就觉得。很奇怪，那种东西敢像黄铜差侪，啊，不然有一届，阮朋友车歹，迄壳壳较无够侪，伊就去换迄个咩讲黑铜的，哦，这机当然是敢那驾车的啦，驾车伊遐写 automatic 啊，人讲这原厂 Gemini 啦，我就讲奇怪，黑铜一晒起来，哦，佫无同啊，黑铜它就是咩讲，佫较嫩，啊，但是你大咧靠弯咯，它就没有办法像黄铜。没讲来的这么稳定，你唔知啊？而且路面上的路感也没有比较好，啊，就是刚刚讲车身较少会晃动，啊，当然伊个镜啊要配几磅诶，大概我们就这样选嘛，318跟325就4/6在选而已，嘛没有很多知识，因为那个时候 YouTube 也很少，可能哦十几年前可能国内用那个数据机在跑，可能还不太清楚啦，哦，然后尾啊后边。我朋友感觉迄组黑铜的伤软，伊尾就去开始买改装的啊。哦，迄海螺器一组大概敢30000尔，先去买 VC 的。我品牌讲啊，但是后面它怎么有没有进步，或者是进步到什么等级，迄咱都不管，吼，那是今仔纯粹迄个心得分享。
米西的就是伊大概，生活我唔知影，就是规个银色的汤身，然后罐顶是迄种养殖处理红色的。唔知三十六单，几单敢吼，还是投起俗个单，才好挂定位，起到三万的款。啊，伊当初边吼大地嘛，装十八寸拢做起，尾后一届走咧靠山，靠靠靠，唔知是因为伊个避震器，我感觉你那个阻尼那个时候 VC 的，如果用过，再来分享一下，唔知咧顶什么烧，有够顶个啦。可是我讲边坐台奇怪，你台车，伊拢伊当真是，大概他是用到抗链啦，抗链因为他阻尼再跳就会变成。咩讲？伊避震的效果较无好，但是大家拢降低，大家刚好持平啦。头前那敢那迄个啥，一站后壁坎呢，伫咧靠山路，唔知走去迄个张湖风景区，尾来当后壁一箍箍叫后壁钣金落裂，上面那个避震器的上座整个裂掉，啊裂掉之后，它这一支断掉，吼、哦，这支迄什么什么尖啊，这支全断掉。然后我们就是回去跟老板讲，我想啊，干这包，你卖讲人讲干无透，迄啥？结果回去的时候，那个老板很爽快。啊，无要紧，我换一支新的。伊讲，哦，要收嘞，这支 VC 网站到底剩白不白？知道？啊，就是服务感觉很好，但是重点，我们觉得那个时候的 VC 在用，吼、哦、嘿，你家主你家调个上轻的，够够顶的啦。它桶身是吸得住，但是就是咩讲，车人啊跳跳车异形，伊就是竖掉嘞，知道？路的并拢上下颠簸，它就粘在地面，吼、哦，够歹塞。然后尾啊，后边迄台车无偌久。有处理掉嘛？处理掉之后，后来我买一台那个怎么讲，敞篷的哦。我敞篷没买六七千，我拢没记啊。它上面也是刚好配 VC 的避震器，然后是我跟他看，伊阳极处理嘛是感官，哎、欸，桶身银的，管顶红的，但是它有一个地方转的那个上面那个旋钮好像做的不太一样。后来我讲啊靠，要这 VC 爆卖啊，你知道？结果我把它开在路面，把它调，哎，调硬的时候，哦，那好像我跟他看好像是第二版的，嚯、哦，就是真正会 Q 哦，啊，对，那台手牌325红色的啦，路感很好，而且会 Q， 就比较袂遐弹跳哦，就是我用过 VC 大概前期跟后期，顶顶是中期的啦，我的经验就是原底四零后壁有改善哦，啊，但是到后面我就没有再买避震的哦，然后那一台就因为缺这个就把它秒杀了，啊，秒杀掉。N 年后买啊，我看搁买第一只，吼、哦、买迄、那个换一台迄种迄、那个敞篷的，又搁是红色的。我红色到接手买超，买接手三四只，迄台迄、那个啥敞篷328，吼、哦，迄台酷炫个腰手仔。避震器我来看，伊较特殊的啥，伊明明是迄种贝斯登黄铜，但是我看哦，因为我唔知型号，若知影，较来甲我转者。它那个桶身很粗，吼、哦，结足粗，我就感觉很奇怪。六钢诶，一般六钢是囝仔粗，汤芯差不多，你知道？啊，中一支芯毛够粗，啊，毋是倒差。然后它那个弹簧是那个蓝色的，啊，贝斯灯，我不知道是 B 多少了。啊，不然我就一届晒，找阮一个朋友，哦，伊嘛是咧耍迄个36，他的36是装那个入釜啦，因为讲入釜的避震器，伊一坐我车顶，伊讲夭寿咧，真歹。你这台车的迄个故障有够赞，微震完全都没有。啊！迄当中我对车敏感度也无较好，我想讲啊，贝斯灯咪拢安尼，结果我就回想，哎、欸，对呢，我那个时候同时有也都三四台 BMW， 我就开我另外一台秋白黄铜318迄台，哎、欸，哦差呢，迄路感，迄种咩讲，伊本身汤芯阁愈粗迄个版本，啊，阁迄个镜啊，话是迄水蓝色迄种，吼、哦，还是迄路面上，伊嘛免讲有人迄日系车，迄、那个镜啊大细条，你知道？因伊迄头前米零伊个。底盘无关，伊头前迄个酷炫头前是毋知卖花成用细个无，嘿，我就觉得说奇怪，哎、欸，我那朋友无讲，我无注意到，哦，原来我这车避震真啊，哎、欸，我就觉得因为很好开，我讲啊别我别跳，啊都用惯习啊，完全路面上一些微震，你咧刹车就刚刚那袂输一台车，人是用刹，你不是自己在开，所以讲哦奇怪怎么那么 Q， 而且转弯我也是那个时候头前弄一站，后边看恁直接顺直就过啊，就觉得哦要修嘞这。奇怪，这开箱的等级哪会差遐尼济？后来我看我搁外搁买啥，好，搁来后壁手头伤完，因个税金伤重，我就处理掉。后来搁中央无爬车就艰苦，买一台敞篷318，搁红色个，迄台来就配迄个啥贝斯登的倒叉车啊，迄咩讲黄色的。啊，我第一台看，哦，要收伊个倒叉车啊，无它中间这一支啊，这一支阳具啊，有够大支，都人讲在顶倒叉。啊，人咧讲其实倒叉的刚性较好较好。
我即马台回想起来有无？伊咧赛时阵，咩讲？我是感觉袂出来讲有啥物刚性好歹，但是你看那个倒叉的这样子来讲的话，伊路面上你也蹬着大坑洞有无？咩讲？伊迄个瞬间对，迄个晃动较细啦，唔但是伊迄个感觉我已经大概忘了，但是我拢从十八寸来听，所以大概我的感觉都是平均起来跑度大概是一样，用那种感觉去衡量。啊，另外后来打打咧算算切落有几只，颗颗落有少嘛，我那个后面的318的筒身就坏掉了，啊坏掉的空间以贝斯登的黄筒老油了，那个做亏的，哎啊，然后就看他肉很肚烂，我就换两只那个王牌买的铝扣刀，法国的，迄一支汤心这900块尔，但是你看做啊足粗糙，但是我装上去，我觉得说靠那真好用嘞，因为一支900，你对它期望也不大嘛，嚯、哦、路面上很 Q， 啊因为我头前，免讲头前，唔知是头前贝斯登后边铝扣刀啊，镜啊嘛是贝斯登的无。我装上去是觉得说，当然路感你靠轨靠不到汉尼紧啊，配得了轨，但是它路面上一些什么很大的坑洞，你弄轨一些，你千万装袂狠，你就是压到那个咩讲一挂窟啦喎，你车也刚刚都损了。包括我现在车上那一台，那台318敞篷白色喎，那台前车主一道嘛是倒铝扣刀迄种避震器，敢那司机拢是啊，嘛是腰受 Q。但是伊个车高无同，是较可惜，海拔量是伊也要开钱。不管你路面怎样，我后来就是因为十八寸的圈装在另外一台，十七寸在跑路感，咩讲？你着听袂输那些赛轿车，啊！你等阮拍的嘛是贵，啊！你到着酷拉啥，你拢袂感觉弹跳。迄是我感觉我用过避震器，大概心得啦。然后那个可调式避震器的 BMW 的，我有用过，我有一家不知道是什么鸟牌的，伊规支拢银色的，啊！迄个啥，伊筒身嘛袂当调，啊伊当迄个啥，主力袂当调，但是筒身高低是可调的。迄台车我头直头我迄个网络迄台三六五迄台乌色有无？迄我有放影片。迄台酷炫唔知啥物小白，腰受 Q， 然后等阮拍的阁袂软卡，我就一家找阮朋友去爬山咯。啊用我酷炫，伊拢算 EV 啊，酷炫伊拢用 Altins 的嘛。伊唔知伊有分几啊坎啦，我都想奇怪。伊讲，哎，你这酷炫，哪会感觉真气？我讲，嘿啊，啊，但是你嘛感觉灯光拢拍得着过袂显，啊，唔知啥物小白。我后来那一台车割爱之后，我问那个接手的那个，他对车好像很内行，伊讲伊嘛唔知看过啥物小白，他还是觉得很 Q。对啊，我就大概是我用过的避震器迄个经验。吼，啊，佮有另外换迄个路虎的，就是阮朋友互我载，讲互我车都无余震迄只。路虎的迄种筒身，迄只我也看是迄个一般银色的，然后它上下是做紫色的，因为我唔知伊的等级，伊的汤芯差不多比这头低一半，好、哦、看够粗，中间其实嘛做八厘，但我感觉伊有一个缺点，吼、哦，含 BC 感有够死定的，它就是阻尼吼，好像你搞一动呢，伊是袂什么二次弹跳迄种脉功，一竖会掉，但个吸得住，但是就是咩讲，好像弹簧力袂，人讲敢那开。嗯，较会春，较会揪，较袂春啦。你就是压到的时候，这个伸上去，干上去嘛，吼、哦。然后你不要勃起掉，你可不可以像阳痿了，个勃起出，一刹袂出。所以就算造成一种情况，路面上在跑，哦，你去坑洞你就输落，车水输的，你那袂输会坐迄种个啥大怒神，一输，哦，输到心脏要跳出来，鬼脑安尼蹬到要疼死。然后后来我买一台146328，吼、哦、双门，吼、哦，搁买来圆梦过概念。吼、哦，我看车顶嘛是写迄落户，我讲哦，也就规矩用金色。我去看恁那 passport， 我想学这包赞的，结果嘛是感觉嘛调上低，迄个啥主尼调上嫩，吼、哦，要求路感嘛是要求顶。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没有买新的，不知道，唔知是因为囡仔讲配料伤顶啊啥，但是因为囡仔伤顶也异性，但是。他那个感觉就觉得，咩讲，一车袂弹跳。你若讲较专业的同学，让来给他分享者，不知道是不是他这个，我看他的那个伊个阻尼哇，后边这汤芯筋啊伤粗哇，伊煞变成敢若讲车都慢掉，你知道？迄筋啊煞塞袂出，你知道？好像这种情况，迄专业名词我无啥通讲啊。大概我用过的避震器就这些啊，因为咩讲，资金也有限啦。后来我在。看有一个店家，他也是跟我讲说他自己开发的避震器，因为我最近我想要换酷炫，但是嘛是咧单车，你知道？他那个避震器，他就是说他自己开发的，因在用什么弹簧钢啊啥小样听拢无啦。他就是怎么讲？
我在选避震器哦，最后我分享一下，特别想搞的，哦，我对后来对选避震器的看法，我一般咧算就对啊，一般像若贝斯登的，我意外带啊，迄、那个红色螃蟹来讲，伊这汤芯较宽哦，然后它中间这个贝斯登的汤比较粗哦，啊含改装，我之前搁捌用迄个啥，迄，哦日本迄 K 杯啊，还有一种牌子叫啥物 ，HKS 啊，较早因阮朋友。我用物件改换啦，换一组迄啦。好，迄心有够粗，迄真正讲这，但是人伊粗，伊嘛袂感觉讲乌白条，你知道？就是吸震很好。然后我再选，就是这较粗嘛，然后这个比较粗，同身嘛粗，对应起来我感觉，你刚看迄个四支卡的后腿，你肯定咧感觉稳定性就比较好。啊，我是不在乎是什么转什么哦，三十六单啦，七十六单，超单，我感觉。不可调的避震器可能是我玩 B 零的较根深蒂固的一个想法。我刚刚真正像迄个新竹迄个改装店的头家讲，车身就这么重，你就是选的时候阻尼筒身选你要的，啊你要的路感选好哦，啊囡仔配合好料的时阵，大概你也不用去调什么东西，你就可以跑全场就很爽啦。哦，还是我家己咧算的感觉，然后囡仔咧算怎么样目测它那个弹簧舒适性啊是较运动版的。我买后边看，那较舒适的迄种肩啊，有哦，它就是抽的那个圆会比较宽，比较宽，然后它的转速练手也较侪的，然后就是比较短。迄、那个原理我咧想的是像我较早摩托车，迄、那个啥 CVT 后边，迄、那个大条装住弹簧有哦，我用迄个去看，伊较侪的，然后较宽，咩讲伊较 Q， 而且它咩讲咱退梗的时阵才不会说弹性疲乏，伊较袂心含骨差侪。哦，那是我在选那个避震器的那个弦啊，哦，迄、那个较侪诀窍啊。但是你也有诶，阿你我，你伫头前诶，伊贝斯登为虾米我感觉舒适性较大？因伊做传统一个碗起嚟啦，哦，一个碗起啊，摆摆啊，那一个蚊香，迄八卦，迄个八卦箱这样上去啊。但是它那个粗细跟它的转速圈数有差，所以一般你若讲咧改迄个米零诶生活，较无建议用迄、那个。短弹簧，因为短弹簧你若筒身无改短弹簧，伊咧调伤紧有无？迄、那个啥，你若屈伤较笔直的话，蹬无偌久，伊就那个就泄出来啊。迄是迄个改装店头家甲我讲的。然后另外有一种比较穷人的改法，就是把延长弹簧改剁成一半，底件啊种上烂，有够熬跳的。啊，迄、那个啥，佮咩讲稳定性会变很差，因为伊规个弹簧系数拢走，你知道？就大概改装的话，就是这几个方向，都迄个弦的尺寸你要配好，然后阻尼哦，重点啊，你车子要大概路感是要什么的哦，你就是自己选好。但是以我改的经验啊，欧洲车就是选欧系品牌的避震器，它一个路线这样一路这样开发下来，我刚刚用到，我目前来用的话，满意度是很高啊，所以迄、那个。之前我有拍欧老师的酷炫，欧老师摩托车的酷炫，在我们学生时期我是完全没有听过，因为可能太贵了，没有那个时间那个机缘去接触到它。但是呢，以我现在的感觉，我咧甲看伊的设计，外面很多摩托车的迄个啥改装的方式，迄汤芯有咧走弄迄欧老师的影子。之前阮助理嘛买一支 R-X110 的，我想要补一下，迄支买敢若互店家投5000多，迄支偌歹用，你毋知？买到上什么运动版上顶级，阮助理拢无经过我的同意自动去投投，拄我开5000几块，拄我投到无一礼拜，上面就变样改，到无一礼拜，买也上网秒杀2800块卖掉。看起来卖相够强的，筒身会当调，上下各有一个，我讲避震器各有一个分，什么春甲秋，它两边那个时间它都可以调。我要求这支酷炫哪赞，结果拍死。顶到要靠背，但是正常的人家避震器好的，它硬，你到着窟啦，你嘛袂感觉跳到规只要飞，一直跳蹬到吼，规个头壳那内底迄啥，里面大脑差一点震到变豆腐。后来他就直接秒杀之后去买迄个啥，伊个 R-X110原厂嘛，一个筒身呢，看那唔知2000里啊，1800块倒去，好来靠背。那个概念是怎样？车重就这么重，哦，我看他去选那一只，吼，迄弹簧够粗的。顶到要下，阮两个人在嘴，还佫两只跳要飞啊！啊，所以大概就是经验分享啦。我觉得在玩 BMW 的车跟日系车，伊的改装的方式无啥共。哎呀 ，BMW 的车伊真正就是，咩讲，它车重大概就这样，利用大厂用出来迄个数据哦，直接配上去的话，
该顶就顶，该弄就弄，我感觉真真好用、哦、大概今天就是比较五四三凌乱的分享我用过的避震器品牌一些经验。哦，节目最后记得按啊，订阅百龙雪地下教室哦，爱记的。改装避震器，想好方向再改，拜拜。